网上有朋友问啊，说张大夫，这尿酸多高算是高尿酸血症，算是异常？而且呢，感觉这个尿酸高也没有什么不舒服啊，它有什么危害吗？不去治疗可不可以？包括呢，如何降低尿酸类似的问题，今天呢，张大夫汇总一起给大家讲。第一个，多高算是尿酸升高？现在最新的指南精神呀，不分男女了，只要超过420。就算是尿酸升高，大家记住，看看您的化验单，体检化验单上超没超420，如果超过420了，就算是高尿酸血症。那么高尿酸血症啊，有什么危害？这是好多人觉得这个东西高也不当吃不当喝呀。实质上来说，危害确实还是不小的。最常见的一个，你长期不管它，容易形成痛风啊，这是大家能够想到的啊。尿酸可以和痛风联系起来，其实长期的高尿酸血症不控制呢，还容易导致这种尿酸性的肾病，对肾脏损伤比较大。再一个，现在越来越多的研究也都提示，这个尿酸不控制对于这个冠心病、高血压呀等脑梗塞呀等心脑血管疾病，它都是一个危险因素，这一点也很重要。除了这些危害之外，实质上来说，尿酸它反映的是咱们代谢的一个问题。好多朋友就会问，说我如何让它排出呢？怎么把尿酸排出来呢？我提两点。第一点呢，就是要注意生活方式。其实现在很多人，这么多人尿酸高，包括年纪轻轻的年轻人就尿酸高，主要就是因为缺乏运动、肥胖。吃的太好，高嘌呤饮食吃的好，然后没有运动啊，肥胖这一系列的因素呢，就导致了这种尿酸高。包括你像熬夜呀，这些生活方式，其实对于尿酸的升高都有所影响。这是生活方式要改善。我们把不健康的生活方式改善之后呢，如果说实在不行，那有些人的确需要吃药。当然，具体到每个人身上，应该尿酸多高吃药，这要看具体情况。而且吃什么药呢？这都应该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。但是应该说，现在主流的三个药啊，嘌呤醇、菲布司他、苯溴马酮啊，这个是用的最多的三个药。所以说呢，像这三个药如何吃，哪些人应该吃，这个应该是在医生指导下进行。但是今天张大夫告诉大家，无外乎就是我们改善生活方式啊，争取把尿酸降下来，降不下来有可能吃药。总而言之，今天呢，张大夫就是想跟大家突出呢，尿酸我们要控制，要重视，尤其是对那些尿酸升高的人，警报已经拉响啊，这化验单上也提示高了，咱们一定自己要重视了。你再不重视，过一段时间有可能真的形成痛风啊，甚至更严重的损伤，这就得不偿失了。大家如果觉得这个视频有意义呢，可以转给家里那个尿酸高的人。